如果一个人手掌当中出现有2条并行的婚姻线，那么这个在感情关系当中就不是特别的好，很容易出现脚踩2只船的这种情况。特别是在结婚之后，在婚姻生活之外，也会存在着并行的感情关系，暧昧不清，无法做出合理的选择和抉择。所以呢，很容易陷入到这种感情的矛盾当中，不能自拔。如果对师傅的讲解还有疑惑，可以关注师傅的小微，发照片或者是生辰八字给师傅，解答您的风水问题，助力财运事业。